看前线100%，各位朋友晚安，我是刘祝华。台股放了2天台风假，也因此今天一早开始补跌了，今天创下了台股史上第2大的跌点。到底今天的跌势是扫到台风尾而已，还是小心刚进暴风圈？好多都已经跌了一大段，天上掉下来，到底是礼物还是刀子呢？鸿海、台积电这一波拉回幅度都好大，到底甜价到了没？现在想要抢反弹，要拥大去追那些强势股，还是弯腰捡一些便宜股？今天专家来告诉您。当然，在今天还要告诉您，相对逆势抗跌的有什么样的底气？营建、绿能、运动休闲，专家说之后还有戏，怎么挑？请教4位专家。首先要请到伯杰老师，晚安。祝好，大家好。美国股市到底会跌到哪里？请教明翰老师，晚安。祝好，大家好。如何弯腰低阶？怎么选股？请教志成，晚安。祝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稍后还有朱佑忠老师来告诉您，到底现在债券相关商品基金怎么挑哦。台股连放了2天台风假期间，美国股市大跌，昨天先让亚洲股市先重挫了，震撼教育一番之后，今天台北股市早上出现了补跌，跳空大跌之后，全指股全倒，尤其从台积电到鸿海到联发科，早盘一开盘跌幅都超过了半根的停板，光这5档加起来，对于大盘指数的影响就550点了，更不用说 AI 晶片的黑压压，高价股今天一片的绿油油，很多的重电族群今天也大幅的回档了，所以指数今天一度大跌了960点。虽然中场跌幅收敛，但是今天收盘指数22119点，还是掼破了季线哦。好，今天量能4800多亿，量并不大。几件事情我们拿出来研究，第一个是大盘掼破季线，这是今年以来第2次，第一次出现在今年的1月份，当时掼破了季线之后，只有1天的时间，马上站回来，台股嘣嘣嘣嘣嘣又开始往上了。在这一次的陡度比上一次更陡哦，所以有没有机会迅速的反弹？是 V 转呢，还是继续盘？第2件事情，3大法人外资今天在现货一口气大卖846亿元，史上在台股第3大的卖超金额。不仅现货卖，期货的空单今天又灌了4500多口，期现货同步的加空不止外资哦，自营商今天在台股一口气卖了208亿元，有史以来自营商卖超最多的金额。好，但是说也奇怪，今天整个大盘你说恐慌气氛很浓厚吗？好像也不见得哦。涨停的家数11家减少了，但是跌停的家数也是11家，并没有增加。尤其今天台币还逆势的小升哦，所以到底怎么解读这个盘？亚洲股市今天涨跌互见，因为昨天人家已经先反映了美国股市的走跌，日本股市继续跌，韩国股市、香港股市今天都已经回神了。好，不过今天台股这么一跌，跌出了6大惊吓。哪6大惊吓？第一个，今天跌点史上第2大。今天的市值蒸发，今年以来金额最多3兆元，外资卖超有史以来第3大，自营商有史以来从来没有卖过这么多，208亿元。台股今天的跌点是3.2%，亚洲股市当中跌幅最大。当然，因为昨天人家已经跌过了。今天第一个问题，我就先请教专家伯杰老师，台北股市今天的跌是因为扫到台风尾，还是刚进暴风圈？应该是这样讲，暴风圈早就进了啦。上个礼拜那个就是进暴风圈，今天在干嘛？翻越中央山脉了。你会看到那个风暴还在嘛？尤其南部很惨，对不对？那可是有些股票的这个状况开始有回稳了。是。那后面能不能下个礼拜赶快台风出海？那个我觉得关键就是在什么？在南部那一些 AI 股了。哦，懂了。所以现在灾情的重心就像南部 AI， 现在可能还在暴风圈当中，但是慢慢有机会开始台风出海之后，他们就有机会回神了。对，没错。好，哪一些族群现在已经离开暴风圈？哪一些现在恐怕还要再震一下？这等一下请教伯杰老师。来，明翰，你觉得刚进暴风圈还是只是扫到台风尾？我个人觉得理论上已经到了这个所谓的台风尾的一个部分哦。那简单来讲，虽然刚刚提到这6大惊吓，但我要提醒投资人，我个人觉得今天台股算强势哦。怎么说？这怎么说？
跌了752点。可是有个概念，我们礼拜2要台风假之前，其实我们就涨了614点。对，那简单来讲，那天根本就拉错了，所以610点本来就该还给人家。昨天我们休市的时间，亚股都跌了超过2%，所以今天如果610点还给大家，其实也才都跌了100多点。那加上说，你刚才提到，第一根本没有量，第二跌停家数也不多，第三还有长下影线，所以显示下档法人或者是说投资人都觉得后续再跌可能空间有限。是，但是我要提醒大家，我个人觉得这不是台股可以决定，因为这一段全部都是因为美国的费半。包含美国的 AI 带动台积电，带动台湾的指数弱势，所以后续最重要的关键点还是美股什么时候能够止稳。我们等一下跟大家剖析，从美股的财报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止稳转强。好，怎么从美股看台股？今天明翰会告诉你哦。来，志成，扫到台风尾还是暴风圈？可能刚刚才进入。台风尾已经慢慢的要过去了啦。对啊，为什么我要这么说？最主要，刚刚明翰讲的很关键的，确实我们近期的跌点相比国际来讲是比较少的。那尤其今天其实台股拉一个下影线是非常重要。怎么说？为什么呢？因为在昨天晚上的美国的科技股纳斯达克或者是费城半导体，他们其实都有先翻红过，后来才要打下来。对，那这代表说，因为美国的科技公司、巨头公司没有办法吻合短期财报的支撑，所以他们只要财报公布完，不要再大跌了。那我想台股下个礼拜台风尾只要扫完了，一过去。差不多反弹的动能就会起来了。反弹的幅度空间，你觉得会有多大？基本上反弹的幅度空间大约抓个大概1000点，因为上面那个地方2条短期均线、月均线跟那个10日线死亡交叉位置点，那个相对量是绝对是有压力的。OK， 1000点其实也不多，你看今天这样就700点了哈。所以如果3位专家都认为现在只是扫到台风尾，而且暴风圈已经要出海了，来，柏杰老师，请您上台来。昨天美股很刺激耶，我帮小朋友洗澡之前。费半跌了快要3%，洗完澡出来之后，他要睡觉，我看怎么翻红，我以为我看错了。现在每一天都要这么大震荡吗？震荡过后，台股的下一步怎么走？好，对确实，昨天晚上你看辉达的走势，真的，昨天来回大概差了7%左右。哇，盘中一度大概跌6-7%。好，那我先跟大家讲这一波在跌什么？我觉得最重要关键是什么？最近的日元的这个大涨逼很多这个借日元资金平仓回去还日元。那它反映什么？反映美国降息，反映日本央行下周可能升息。那日元的这个大涨，它带动一件事，你会发现最近的股票，美元、金价、油价、比特币是全部都跌，要平仓啊，全部获利了结，钱要回来了。所以最近国际股市在跌的，除了刚才志成跟明翰讲到的财报的问题之外，对，我觉得很重要一个也是在反映什么？日元平仓的问题。那日元，因为日元这一波已经先升上来了，你觉得日元涨够了吗？还会再继续涨？因为日元这一波升得非常的猛，对，它升得非常的猛，所以正常来讲，下礼拜纵使日本央行告诉你它要升息，如果没有新的意外的话，是。没有那种强劲升息的那种意念啊，或者后面我要连续升多少，那我可以判断。大概日元的短线的涨势到下礼拜就会结束。所以，如果这一波的股市大跌是因为日元的走升，市场要平升，但你说最快下个礼拜大概就到这里了，意思是说，全球目前股市的波动有机会告个段落了。刚好有机会因为下礼拜美国财报差不多重要的也公布完，对不对？配合这个东西嘛，那就有机会什么先回稳嘛，能不能反弹，后面再看嘛。是，所以我们回到字卡来看所以。短线上来讲，除了日元的这个原因，当然美国科技股的这个财报展望不如市场预期，我觉得那不叫展望不如市场预期，是市场的太重口味了，期待太高了。对，就是说，其实人家出来第2季的财报跟第3季的财测没有到非常不好 ，IBM 很好对，尤其是第3季的这个展望，你看艾斯摩尔就好，艾斯摩尔第3季也不过不如大家一点预期而已，马上就重挫。你说台积电的第3季，台积电真的是最好，对，台积电的第3季展望也没有不好，毛利率还往上拉，对不对？结果那一天晚上在费半也是重挫嘛。也就是说，前面可能是什么？涨太多了，非战之罪，太嗨了，所以现在把之前涨过头的跌回来。OK， 那另外一个是说，引动这一波杀盘的最大元凶是谁？就是川普投顾嘛，就是川普讲完话之后开始就一路跌，对不对？好，那我觉得现在还有在修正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大家都在假设说，如果川普已经当选，对不对？他在2025年明年
会有一些新的税的制度，那有没有可能因为这样子让这个企业获利来做下修？所以市场的资金就趁这一波干嘛？先卖再说，我先卖，调整配置。也就是说啊，到目前为止来看，4个原因都不是什么基本面，都不是什么美国的消费力减缓呢，不是美国的这么就业出问题了，不是什么通膨高升，都不是嘛。好，那既然是这样，我会觉得大家就是当然了，看讯号办事嘛。那以纳斯达克跟费半来讲纳斯达克破季线距离这个半年线已经很近了。费半也跌破半年线，那道琼是短线最强势。道琼它告诉你一件事，资金确实是从涨多的科技股移到一些蓝筹股上面，所以没有跑出市场，只是在做转换，个股的转换。它还是有一些是什么停在那里没有进场，但是它没有远离这个市场啊，但是有些就跑进去道琼了。好，所以我们来看纳斯达克跟费半的这个走势纳斯达克短线上走到这里。昨天其实很可惜啦，因为昨天本来是一个红的，你知道吗？红的，然后带有长下影线。好，那既然它昨天这样子收，那就告诉你一件事，还必须要今天跟下礼拜一来做确认，这个是不是短线的低点？好，季线要赶快站回来。对，季线赶快站上就算了，昨天的高点要过，好，要收上，然后最好是连前天的高点也能站上，那就代表什么？这个下影线是有效的。那费半呢？好，费半的话，我们看一样嘛，费半昨天也是很可惜好，一样。今天晚上最好就过了昨天的高点，然后再来前面这个缺口要先回补，因为为什么？前面缺口刚好在季线这里，费半的这个任务比较重要了，它如果能在3天之内把这个缺口补掉，那就代表说，安呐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不然到昨天为止，我们只能讲它还在创新低嘛 ，OK， 那就还没有任何明确的止跌讯号。那台北股市呢？好，台股的话当然我们来看台股台股第一个这一波最大的问题就在台币。台币你看贬破3了吧？我们来看一下台币台币创8年的这个低点之后，最近这几天，你说今天升值，但是你一点都感觉不出台币升值的威力，对不对？为什么外资卖了800多亿？好，那现在重点在于说，到底这些外资什么时候可以停手？是我判断台币这一波会至少贬到7月底。也就是说，这个月底之前，台币不会回稳了。可是8月它是有机会什么？外资在7月把配置调整完之后，因为反正它7月这种一股脑的卖台股嘛，对不对？7月卖完以后，8月有机会什么？卖的差不多了，我来观察一下美国人那边怎么去布局科技股。那就快喽，下礼拜喽。我觉得是有机会，所以7月的台币你不用期待，但是8月看看有没有机会什么，先回来32.5以下。好，如果有机会回来32.5以下，那代表什么？台股在这里会打底。然后会开始反弹。好，所以如果32.5的话，外资就有机会回来了。来，这是台币，接下来好，再来我刚才讲嘛，美国降息之前，外资就班师回朝，这个没有关乎台湾的景气跟基本面那美元现在也弱，那我判断台币8月以后有机会转升。以大盘来看，我们先来看加权指数。大盘说真的到今天为止怎么走？是不是缓涨急跌？多头。这个也是缓涨急跌嘛，好，但是这一波的多头我们要清掉，时间再长一点点，我们到1月好 ，OK， 你会发现这2次打到季线呢，对，这个量跟这个量，这次的量很明显不是什么在相对低档出量，对不对？前2次都是在相对低档放量，对不对？代表什么？代表大家停损杀出来了，可是这一次没有，对不对？好，这一次没有，告诉你一件事。这一次多头震荡的时间会比前面来得久会比前面来，前面有放量代表什么？我把拍咪啊都丢掉了，对不对？但是这次拍咪啊还留在里面嘛？拍咪啊是什么？好，拍咪啊就是一些浮动的筹码，对不对？好，就是说我觉得啦，短线上这些浮动的筹码如果没有清掉，那它震荡的时间就会拉长，所以有机会止跌回稳。但是这修复的时间恐怕要比前2次更长，会比前2次长。我们把时间短一点就移到最近好。那第一个你看今天有下影线，但是这个量还是没有很明显出来，对不对？那就代表什么？代表在这里大家还没有到非常恐慌。好，所以
今天为止，这个盘有没有做出什么明显的止跌讯号？我觉得还是没有。是，所以关键一样，今天缺口，下礼拜一能不能补掉？能补掉才代表什么？哎，季线这里回稳了。好，所以我们回到字卡来看哦。所以既然是这样的话，大盘哦，因为我觉得啦，高档没有见到连续的大量，代表上面套牢不多，所以未来的反弹24000会看到。好，只是这次的修复时间要长一点，而且你刚刚讲的，目前短线还没有止跌讯号，它没有止跌讯号。另外一个比较大的压力，我们再回到大盘来看，跟大家讲一下，未来反弹这条月线的位置，对，大概23200。哦，跟刚刚志成看的差不多。这个第一波的重点，大盘第一波就是目标就要攻这里。好，然后再来的话，我会觉得，就极短线的这个角度来看。这里如果攻上了，它再来就会攻这个缺口。那这个是后面我们要看。还有一个，你看到今天为止，大盘有没有站上5日线？都没有。对。所以真正要反攻的号角是什么？收盘站上5日线才代表什么？落底完成，要开始反弹。好，目前就极短线来看因为大型股跌很惨，所以大家都不敢玩大型股，对不对？所以那边大型股会继续的测底部，它会震荡测底，资金。这边有流向中小型股没有错，那如果你从族群来看，其实这一波台积电的法说，虽然台积电很惨，可是半导体的设备已经很明确告诉你什么，后面我就是会好，对不对？今年 CoWoS 翻倍，明年再翻倍嘛，所以设备这里我觉得是有机会的。另外，网通它领先反映什么？未来川普如果要上台，中国跟美国的对抗，再来之前我有跟大家讲嘛，矽智财它什么先跌了，是。先打底的，对不对？所以你看最近神盾集团，开始在这里蠢蠢欲动。另外一个跟设备耗材有关的半导体的探针卡，这些高价股也领先回稳。这个是在电子，我们看到目前什么？它是主流的这个部分。另外你在传产来讲，那不用说虽然这2天南部淹大水，去让营建扫到台风尾，可是我们看到营建还是在高档震荡我认为会再创高了。是，我们来看一下营建指数。看一下营建指数，很明显就知道有没有？营建指数是不是跟道琼很像？过高以后，然后回撤前高，对不对？就守在前高嘛。另外一个，这一波的量跟前面比起来，它其实是小很多。好，所以震荡的时间点，或许可以让我们补票上车。来，2大族群，电子跟非电子怎么选股票？好，我们来看第一个在半导体设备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指标股的宏硕宏硕今天收1560，我们来看一下最近外资投进有没有？现在创高，然后你看这一波的这个往上攻击的角度，它不是很陡的，它这种慢慢往上推，跌破月线就涨，跌破月线就涨，跌破月线就涨，对不对？所以惯性没有变，这个你沿着5日线，我觉得可以做多。好，再来看一下万润万润这个最近跌很惨，外资跟投信都同卖，可是你有发现到在半年线跟季线附近回稳了，而且下礼拜要放出来了，现在20分钟一盘是。20分钟一盘对它不利，可是它能在这里打出一个小的底部来，代表什么？筹码开始有安定了。好，所以这个也是设备一个高一个低，刚好这是跌升的。再来的话，安国跟神盾，我们来看一下最近什么外资跟投信也同买，你有没有发现这几天大盘这样跌，它可以很厉害，对，它可以在这里震荡。那下礼拜只要一开高过了190，代表什么？时间拉长一点，代表这个箱型就会突破啦，就要往这边来挑战，就有机会慢慢来啦。而且很近啊，你要站上200，这个一根就到了嘛。是，代表什么？这个族群我觉得你可以留意。那妈妈神盾呢？看神盾一样嘛。神盾虽然没有安国那么强，一样量也开始出来了，而且它也突破什么下降压力线了嘛。所以代表说，前面这个大概310块这个高点，如果能够站上，它一个底部也完成。这个是我觉得目前我们从矽智财看到一个讯号。另外，探针卡我看一下这个颖威，你看颖威也是啊，有没有？除息完没有贴息，反而往上填息，然后又站稳在所有均线之上。看另外一档旺系的部分你看一样嘛？探针卡对，有没有旺系打到季线，可是马上站回来月线嘛？那就代表，因为这2档都是业绩好，而且又有成长了。他告诉你，我在这个设备耗材这个区块也不差。最后我们来看，在这个营建股的这个部分，南部的2档指标，看一下这个永信建跟农大最近外资法人也同买。你看永信建有没有？就守住5日线嘛。那农大是什么？过高，礼拜5过高以后，今天压回来，可是也还守在5日线之上。
10日线之上。这个怎么卡位啊？好，这个就沿着5日线做多啊。哦，好，另外营建最重要的2档指标，没有挂点之前，这个盘都不会结束。我们来看这个2348的这个海月，好，跟2540的这个I30，你看海月，到今天还在创高，试图要冲哦。对啊，这个量也没有失控嘛，所以海月没问题。看I30今天跌，但是呢也守在月线这里嘛，所以也没问题嘛。那最后有2档是什么？准备要除息的，这个还没公布日期，但是呢，明轩配多少？3块半，润农配3块，跟什么？殖利率5%，跟12块的股票股利，配股票股利，对，它要配12块的股票股利，所以你看嘛，一样，你有没有发现哦？外资通通都是在买营建股。如果只能选2档，你会选谁？如果只能选2档的话，我会选什么？我会选农大跟明轩。一个南一个北哦。那如果你比较喜欢高价股，除了海月跟永兴建之外，你喜欢有大的是股那个配股的，那你就选润农。我们看一下润农的图哦，润农也是哦，最近有没有？今天开始慢慢的有点转强的迹象。这个之前都在这里盘嘛，那如果突破125，那就告诉你什么？这里结束，有机会提前发动除权息的这个行情。了解了，精彩，谢谢伯杰老师，请先回座了。这是风雨飘摇之际，到底谁有机会逆势突围？电子族群、非电族群2大族群提供给你做参考。但是刚刚明翰老师说了，这台股到底会跌到哪里？什么时候止跌？不是看我们，要看美国股市怎么看。休息一下，明翰告诉您。大盘这波跌得又急又快哦，10天高点回跌到了今天，指数总共跌了2527点，跌够了没？我请教明翰，但明翰说恐怕不是我们自己说的算，因为要看美国股市，所以到底跌够了没？这一波美国股市马首是瞻的是谁？对，我们先这样讲哦。投资人常常觉得，美股真的，当然美股是重要的，但是台股真的是美股所杀的吗？我们看一下这个整个统计数字，大家先有概念。为什么抓7月11就是我们那个历史高点？对，这个24416的那一天，要给大家概念哦。这个里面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可以看到，照今年以来涨最多的就是费半跟加权指数36%，而且要有个概念，7月11号建历史高点，它的高点也是7月11号，所以高点在同一天，而且重挫的幅度都是非常重。我访问来，大家问到底是台股跟美股还是美股跟台股，应该很清楚吧？对，对不对？所以简单来讲，它在跌，它如果不止跌，我们怎么可能止跌？所以你也不用，我个人觉得，包含筹码、包含外资、包含技术面、短线都可以参考。但是只要美股没有止跌，几乎没有第2个选项，就是得持续往下走。那我要跟大家讲，盘面结构有几个比较重要，大家要注意。第一个部分来讲，刚刚提到科技类股非常强，可是你会看到综合指数跟中小美股是很弱的哦。大家先有概念。好，这个。如果这个折起来，我们先不看这里，问一下说，如果好，今年涨这样子，如果真的7月11号就是高点，开始要从此往下，会见到什么现象？通常会跟大家想的不一样，弱势股反而会更弱，强势股反而一开始会撑在高档，弱势股一直下去，最后高档才开始补跌，这是整个空头要来临的状况。但是这一次不一样，就是所谓的涨多修正比较大，而且很明显的现象。刚伯姐也提到，资金流到其他市场，落后的反而对中小型股反而是转强了，所以代表市场其实也没有恐慌啊，还没有转空。对，简单来，你涨多，你修正你的，我觉得便宜的我还是继续操作，所以市场有没有恐慌？没有，就回到台股嘛。其实我们在这段时间修正，还是很多中小型族群还是强的，而且刚才提到，跌停的家数也不多，还有很多涨停的，所以这个其实台股的结构跟美股结构几乎都一样。那这一块来讲，到底就要靠大家要简单来讲，你要找到什么时候能够止稳，你一定要找到凶手是谁嘛。那我跟你讲，真的就只有一个涨多是最大的问题。那这个就是告诉大家，这个是过往美股10年、20年、30年的均线，这是今年的走势。
那平均来讲，在这个时间点，就算这10年比较好，大概至上也涨了大概7、8%。今年来到这已经涨了超过接近2成啊！这是过去10年在1月到12月每一个月的美股走势。对。那今年真的涨太快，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年就是4月跟7月修正的幅度相对是比较大。所以甚至呢，刚才也提到说，是不是川普投顾的问题？我觉得真的是时间点，因为他讲那天开始刚好是7月11的最高点。你说要保护费的那一天，对，就是那一天。但是我个人我觉得那个只是一个所谓的一开枪的那一枪，但是其实人不是他杀的。这怎么说？因为他在讲要缴保护费，对不对？他讲说啊，我们都保护你。结果呢，半导体都被你们抢光了。简单，它的含义就是希望未来半导体我们要抢回来。那怎么样？台积电重挫应不应该？应该，因为它都威胁了，怎么不能不重挫？但是他把半导体抢回去，那美国的半导体要怎样？应该要大涨啊。结果美国半导体跌的是最重的啊。所以简单来讲，市场在找一个机会卖股票，对，就这么简单。所以简单来讲就是修正。那我就跟大家讲，如果今天只是技术面修正，而且呢，并不是趋势反转，其实老实讲，也不用过度紧张。那基本面呢？其实我们从法人出发，我们当然很关心获利的状况。那我跟大家提到，如果说趋势反转，绝对一定获利看得到迹象。在这段时间，这是费半指数看到比较明显的修正。下方的蓝色线是未来12个月未来的预估值，其实还在持续创高啊。所以代表说基本面没有疑虑啊，所以甚至上次4月大幅修正的时候，其实当时预估只有修正，当时我恐慌度是比现在还要恐慌，但这一次来讲，其实都没有明显的修正。所以这次企业获利连往下修正一点点都没有，一点点都没有。然后我觉得更离谱是台股，我们一样的图形，台股在这段企业获利修正。并没有修正就算，它还快速上扬，那这个很合理，因为台积电也有预期全面上修，那它比重又高，所以你会看到这个指数突然窜高，所以代表着这个就是简单来讲趋势没有反转，就是技术面的修正。好，那因为上个礼拜大家把这个凶手怪到财报，怪到 Tesla 的财报，怪到美国的财报，到底美国财报有没有这么糟，以及接下来的财报会怎么影响股市？好，我个人觉得哦，财报的部分。我常讲的这个讯息面，听到就我的解读，常常都是这个射了箭才画靶，大家都是看到涨就说它很厉害，跌了就说它不好，棒打落水狗。对，这是从我们法人出发，没有这个问题，好就好，不好就是不好，因为你必须要客观的去检视它。那简单来讲，我刚刚提到，这是这次7月的修正，要有概念。其实半导体就今年只有2次修正，另外一次4月就长这个样子。这是费半指数。对，那我要告诉大家这个故事在哪里？我觉得这故事非常重要。其实简单来讲，上一次呢，第一次的这个的半导体修正，刚好也是在财报期，它会有一个很特殊的现象。台积电法说会之后，对，就是你如果印象那次也是讲得很好，他说自己好，但说整个半导体不好。其实严格来讲，大家最后用这样来解释为什么下跌，但我告诉你，我觉得根本没有，它就是好，但是就是下跌。那而且当时要跟大家讲更夸张，台积电那时候就是讲完下跌，大家可能有点印象，对不对？甚至后面美超微 AMD 也是优预期，而且当天跌14%。所以那时候就是在半导体正在修正的过程当中，所以我不管你说什么是你家的事，我要跌就是跌，所以这个就是一直以来的现象。而且呢，这个状况在哪里？更可怕的是在隔天，就在这一天的切开，隔天就开始上扬了。然后，只要一开始上扬之后，不好意思，趋势就走多了。所以重点就在我常常讲这条线到底在哪里？什么时候会出现？我老实讲，我也不知道，就是会跌到哪里？对，但是重点来讲，我刚刚提到台股什么时候能转强，不是台股能决定，费半决定的。是费半决定就是市场的氛围。前一天可以让一个优预期跌4%，隔天优预期就可以涨10%，所以就在那天一切开。所以简单来讲，回归这一次的事情，一样问题，台积电说好不涨往下 ，Google 跌了之后，大家说它的 YouTube 什么有问题？我老实讲，那都是鸡蛋里挑骨头。它的财报就是优预期的，结论几乎不变。因为简单来讲，还没看到股价，大家都说它的财报很棒；看到股价跌，又开始说它有问题。简单，我们就告诉大家，不要怪罪它，这次就是复制这样的格局，欲加之罪。对。那重点，我们就是在这个后面要找到这根轴什么时候会出现在哪里。好，我们有没有什么蛛丝马迹来看看这个轴，也就是到底会跌到哪里，怎么找？好，很不幸的消息，今天晚上
包含下礼拜一其实没有什么重量级的财报，所以理论上现在比较不利的现象就是股市弱，技术面弱，加上没有救援对手，所以短时间我个人觉得，到下礼拜的上半旬，可能股价都还是偏弱。财报空窗到底是福是祸？目前的角度，简单来讲是比较偏空，因为目前的技术面是偏弱。当然，我短线跌升的情况下，美股跟台股稍微反弹，我觉得是合理。但是我刚刚提到那根轴还没出来之前，必须要有一个好消息去点火它。对，如果在还没出来之前，只是跌升反弹，就像我们这个台风假之前跌升反弹是没有用的，它隔天就破给你。所以我要跟大家讲，这根轴没有确认之前，如果真的涨，也先不要追高。那后续怎么观察？我刚刚提到，这个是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下礼拜的财报，哇，精彩了啊！对，你可以看到，几乎你讲得出来，除了 Google 出来之外，全部都在这里。除了辉达没有在这里面之外，全部就在这3天会全部出来。而且，所以我刚刚提到，很简单的道理，就是要找那根轴在哪里。你只要看到第一天的微软 AMD。我老实讲啊，甚至我可以跟大家讲财报的状况。其实我们法人可以在事先看到，在他法说会前啊，就如同刚刚那样，大家对他预估值的曲线。其实目前的角度，只有 AMD 跟 Intel 是相对比较弱的。所以代表有可能会不如预期，其他大部分在这个法说会前，大家都在上修，就过往记录，就像台积电、Google 一样，大家都在上修，最后出来优于预期的几率非常高。但重点是市场买不买账，对，利多有没有反应？对，好，我们举个例好了，就像说第一天的微软，我觉得也是正向，几率非常高。万一出来真的是正向，结果大家又来了，找个骨头又说它不好，股价要跌，我就告诉你，不好意思，那根轴没出现，了解，大家继续忍耐，不要在这里切记反弹都不要追高，因为趋势就没有改变。但是如果你必须要 ready， 因为我刚刚提及哦，你不要看现在很空，它就在这个一线之间，隔天趋势就大量反转。万一这个礼拜二出来之后，而且他们这些要告诉大家，这个是礼拜二，但是是礼拜二的盘后，所以盘后它一公布，你马上可以看到睡醒，它就会有说盘后它的股价走势。对，它如果今天是优预期，盘后突然跳涨，就代表就从那边切开，所以那天早上开始，你操作就要转为乐观。是，所以这告诉大家，所以这个时间轴你问我不晓得，但是只能未来，我就是认为在这3天非常有机会，因为毕竟来讲这些都是科技类股哦，所以我当然这个选股的一个部分来讲都跟科技有关。那我要提醒大家，刚看得到那些财报里面，我们刚刚提到，我们都可以从事先那个法人预估值的走势，到底上修的状况，其中我跟大家讲。下礼拜上修幅度最大，目前真的是苹果。苹果对，就是大家之前看衰它太严重，然后最近来讲不断的在上修，所以我觉得呢，跟科技类股甚至跟苹果相关的个股，相对来讲就可以值得期待。那我今天呢，这个筛选出来5档个股，其实都有一个比较共同性啊，就是相对来讲，它股价已经比较稳住了。对，就是说今天呢，这2天大盘在重挫的情况下，它相信比较止稳。第二，现在外资可能很难偏多，但投信还在做多。那投信有很多在近期买的这些，他买在高档套牢了，那相对来讲，你就可以去吃它豆腐。你认为未来只要指数一直稳，他们应该就会有再持续买的拉抬的动作，这样的角度下去做选股。我们看一下这几档的股价走势，同时看到台达电，顺便看一下它外资跟这个所谓的投信的这个筹码面的一个状况。你可以看到这个是投信，你可以看到在这边买。他是不是都买在这个位置？那最近来讲，他是不是在这个大量买区全部都被套牢？而且你可以看到，最近今天的指数大跌的情况下，它已经不太跌了。所以相对来讲，今天如果我是经理人，我看到它还持续破线，我会说啊，那先不要急。对，大家都希望买那个先止稳，相对来讲比较强势的个股。第一，我被套牢；第二呢，相对又比较强势。万一指数发现我刚刚提到美股科技类股优于预期，而且开始起涨，我马上就会从这个相对角度进攻。OK， 这是台达电。来，第2档，那怎么看华通？华通的走势其实大致上都相近。我们看一下这个投信的部分，也是买在这个差不多的位置，是不是？它几乎最近买的全数套牢。对，它几乎跌到起涨点，然后呢开始止稳了，所以相对来讲吃它豆腐。对，所以相对来讲，这是吃它豆腐的机会。然后再次重申哦，这个可能是礼拜3之后的事情，所以等于说台湾投资人有2天的机会。但是我跟大家讲，我觉得这2天你应该是小量下去做试单，我觉得真的不要急，把资金来讲，礼拜看到哪一天美股的这个盘后突然大涨的情况下，当天就要做进场的动作。另外，金像电的部分来讲，看一下它的走势。
也是差不多，你可以看到它也是买在这个区间，所以对应来讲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对，而且几乎全数套牢。对，那而且股价先行止稳，相对来讲就比较安全。来 ABF 载板，星星来讲也是一样，买在这个。简单来讲，都是他们去点火起涨的，然后持续买超，遇到股市的压力拉回，错不在他，代表他还会持续买超。好，最后一档一样 PCB 来看臻鼎。对这一块来讲，他买在这个位置，那重点外资的部分也买在这个位置。其实这一档是两者都套牢，股价今天来讲也先行止稳。我觉得像这样的个股来讲，就是一个很好的投资方向。了解了，精彩，谢谢明翰，请先回走了哈。这是怎么从美国股市来找那条线在哪里？那条线就是在整个美国股市下跌，什么时候可能是短线的底部，但是这翻转的时间也相当的快哦。所以下礼拜的财报非常重要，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财报市场的预期似乎都是正向的。如果市场买单，用上涨的方式来肯定财报的预估，那这些有没有机会获得资金的点火跟青睐，提供给你做参考了。还有一些今天盘面的逆势抗跌股，到底只是侥幸还是有底气？等一下来谈谈能源概念股。台湾最后一座运转中的核电厂核三厂1号机走入历史了，运转了40年之后，明天要停役了。好，这么一停役，昨天奎国老师有告诉大家，目前台电打算递补它的是民营的丰德电厂。丰德电厂有一些合资开发的厂商，今天股价表现都不错哦。比如说台气电在今天直接跳空开高，而且带了大量，如此跟今天台股的大盘走跌一点都感觉不出来。同样合资开发的厂商还有大雅，今天逆势抗跌，还有兆丰金，今天表现都蛮硬挺的。但我就问，现在补上了之后，接下来能够让电力顺利的运转吗？还有能源概念股，在今天大家看了云豹能源第2根的跌停，能源股怎么会跳电了呢？志成，我们请您上台来。题材我们等一下讲，我们先来看云豹能源。本来是昨天除夕，因为台风天，所以延到了今天。结果呢，台风前就先弃息的麦芽，今天又出现了跌停，怎么一回事？基本上涨太多，而遇到国际股市大跌。那本来其实如果说是想要参加除息人，想说还配6.1块哎，对啊，照理讲是蛮不错，还可以填一下，对不对？结果呢不敢配啦，然后赶快丢出来了，因为怕连填都填不了，还赔了本金啊。那我是认为最主要关键是在因为云豹能源它第一季的部分EPS 是亏损的那亏损是来自因为当时认列子公司的诉讼的一些赔偿，所以一次性认列。但是其实在去年，它也有一度有一季的 EPS 有超过4块以上所以我认为这一季因为有5月份、6月份的营收稍微好一点，大家本来预期说应该 EPS 要很不错。那我是建议大家，假设以这种突然间短线这样涨多以后突然间回档，对不对？那代表等一个事情而已，因为营收已经5月份、6月份已经在了嘛。那假如只要一确定这个 EPS 第2季公布一出来，有没有？那时候股价不跌了，反而机会就会出现。大题材现在有多丰富？好，我想整个一个大题材，我今天跟大家报告这个内容，大家一定要记住，因为短期之间我们不否认整个跟能源有关系的一些个股其实在近期它的走势都很明显的比大盘强。那最主要的第一个关键，因为7月27号核三厂的1号机就要停役了，那我大家说，因为核三厂很多人之前在那边念，但核三厂在哪边？我自己记得无彩，在台湾屏东县垦丁的南湾在南湾的部分呢，核三厂其实总共有2部机组，一个是1号机，一个是2号机。那1号机确定7月27号要除役了，那丰德电厂3号机要来顶上，那2号机的部分呢，计划大概是2025年要除役。那各位要注意的重点因为过去商转期间，核三厂1号机整个预估下来，总发电量大概2781度。那你这个2781度大不大？我告诉各位，这大约是台湾可能是1年，可能就是它需要的一个需求量，就一个这样2781度了。所以它其实1号机停掉以后，严格讲起来，以前对台湾是做出了很大的贡献。现在它1号机除役以后，台湾确实失去了最后一座在运转中的核电厂，已经1号机已经没了，大概2号机有一天也要除役，因为假如我没记错，2号机2025年那边也大概很快的就要除役掉了。那我建议大家
就是要特别注意的现象。未来能源的供应呢，要依赖其他形式的发电。那我们也特别来，我们看下一页，因为其他形式的发电当中一定要起来的原因，各位，我们拿经济部能源署所公布出来的一个统计，用一个东西给大家做形容。其实普通家庭1年大约使用1万度电，那你如果未来我们现在很接近3000亿度一年嘛，如果到了2028年已经超越3000亿度的时候呢，3000亿度相当于什么？3000万个家庭1年的用电量。那台湾现在有多少家户数？我告诉各位，927万的家户数，我有统计过。所以等于如果我们未来的电力需求1年的部分，顶多3倍，一个家户数3倍的量用完了就没了。那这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其实我们台湾的电力严格讲起来，它是逐步性的迈入稀缺性。那因为过去一直以来台电都不大让它做一个很明显的一个涨价，所以我们后来前不久更改了所谓的电业法。这电业法的这个应该说补充条例已经也通过了。那我来各位再看下一页，我认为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目前如果我们核能逐步除役是 OK 的，因为现在核能你如果说把那个相关的核3厂1号机给减掉以后，大概核能的发电占台湾现在发电只有剩下大约2个百分点多一点点，但是我们的燃煤一直是占得高的还有包含燃气也占得高了。唯一有幸的是各位，现在风力跟太阳能终于逐步性的5个多百分点、7个多百分点，逐步性的开始跟上来了。尤其这几天我们不是台风来很大，对不对？各位，短风力发电跑很快。我就今天的新闻有特别提出来，才这几天台风而已，风力发电突然之间多增加了20个万瓦出来，因为风力突然间进展很大，但是我们不能期待常常都有台风来啊。所以呢，我认为这个台电这个系统各机组的发电量，未来台湾必须要加速提升的，一定是在风力这上面跟太阳能这上面。好，我们再看下一个，我跟大家再强调一个事情，我一直要告诉各位。卖电的公司，其实在未来，我们认为可能赚钱的机会是非常高。这所谓赚钱是什么概念？台电都亏损了，其他公司会赚钱吗？我们第一个直觉会这样子。但是我告诉各位，因为当台湾现在电力市场跟交易电业开始自由化的时候，整个一个电力是以竞价方式在市场公开买卖，它已经变成相对是金融商品之一了。那我给大家电力市场的几位主角，第一个主角他叫发电业者。他这个发电业者像是种水果的农夫，各位要记住这个角色第二个主角是台电的供电处跟配电处，它像是运送水果的大菜车。再来第3个主角是台电的这个电力的调度处，它像是水果的收购商。再来第4个主角叫做售电业者，它就像是水果的有机商店。第5个主角是储能业者，像是水果的冷链盘商。第6个主角是输电业的这个电力交易中心，就像是台北的果菜批发市场。好，各位，我们看了投资者，我们看了这些相关电力市场几位主角，我们先问大家，大家觉得哪一个最有机会赚到比较多的利润？哪一个？我想应该就是售电业者。为什么？如果今天一样是卖水果的，你在有机商店买到的水果是价格高低价格不一样，一颗苹果有机的可能比人家贵很多，或者说一个西瓜或者一个什么，它相对来讲东西比较好，或电力的价格比较高的时候呢，它在像是能够卖电的这个人，他只要这个需求价格高，他赚的钱是变多，一样收回来电是一样的啊。那另外一个之前大家还很流行叫做储能业者，是。那我觉得储能业者的部分以后也是会有一些获利的机会，但是它并没有所谓相关的售电业的爆发力强，所以现在大部分台湾跟这个发电业、售电业，尤其售电比较关系的公司，它都尽量的上下游去整合。好，我们看下一页。所以台湾相关的电力的能源概念股，回过头来，为什么前不久的时候，全部都是在大流行云豹能源对，宏德能源各位，我先讲真的第一季你看宏德能源 EPS 多少？0.46。云豹能源第一多少？负0.02。讲真的，这个价钱200多，是多少人真的敢买得下手？可是
他们确实会有这么高的一个活力跟股价的一个空间，主要原因是在去年宏德能源它单季也有 EPS 超过5块的时候啊。它实际上2021年它取得售电执照以后，累计到现在绿电的转供量也已经有逐步的到110亿度嘞啊。那云豹能源呢，曾经去年第3季 EPS 也有4.1块啊，那它是累计今年的上半年已销售了6.2万张的太阳光电凭证，这个都是事实。只是呢，因为股价的反应太过于超前了，是。那我会建议大家，如果今天都还没有偶尔没有大赚的公司，股价都有这种爆发力，那以后哪一天其他的公司慢慢的价格比较低的，它开始步入一样的类似阶段的时候，它是获利空间出来了。所以，我先跟大家说，永威投控今天的价格58.2块，大雅57.2块，大雅也许昨天有来宾已经聊过了。但是我补充一下就好哦。丰德电厂当然是重点之一，但是呢，我觉得大雅今年比较特别的，各位。大雅，你觉得做电缆的公司有需要扩大到39.2亿元的连带？他要做什么？他要做什么？他现在想要做的就是预计2025年想要加入这个整个台电的交易平台，他也想要去做售电的业者了。他不再只是单纯的只是做电缆，然后做这个台电的强能电网的标案，他不是这样子而已了。他想要跨入另外一个层次，就是也能够做售电。只要能够做到售电，相对它的 EPS 以后就很有机会。会往上出来，那价格现在这样子吻合一个 EPS 嘛，所以以后出来的时候效果就有。那至于永威投控呢，它的重点是在于，因为旗下有个叫深威能源的公司，讲到深威能源大家认识啊。深威能源虽然价格没有像宏德或云豹这么贵，可是呢，深威能源现在是本土离岸风电最大的 EPC 的业者。那事实上它已经营收连续2个月年增率就超过100%喽。那我问，要买森威还是买永威？只能一笔钱。那我会为投资人想的话，那当然是买价格便宜一点的，因为相对而言，现在这个时间点买这样公司，你除非是很肯定，它后续下一个营收还会再爆。OK， 那我是建议大家，深威能源应该如果到时候公布出来7月份营收还是在往上垫高的话，深威能源整理过后，你要注意法人有没有在留意哦。第二个。可是呢，深威能源的投控的母公司永威投控，其实最近法人已经默默在注意了。来看一下永威，今天收58.2。为什么特别强这些？投信。刚刚我们在看一些投信的公司是买了以后，投信套牢了可以吃豆腐，有没有？永威投信最近买成这样子，他也是有买啊。那到底在买什么样的关键？其实大雅也有买。那我就是注意到，我认为投信会这样买哦，几个重点。第一。因为我们台湾如果电业法的这个修正条例已经确认通过以后，那未来这些电业售电的公司，它只要储存的电，哪一天，我们台湾的电价不可能永远都保持这个水准啊！各位，其实美国的财报有没有？对，前几天那个美国的电力的厂商公布出来财报很好，也是获利很不错。那我认为台湾以前过去这个概念让大家觉得有点。能源能赚钱，能源这个概念有点虚幻。但是我今天来难得有机会，我告诉大家，我认为未来能源营建相关的房子都可以涨价的啦，晶片也可以涨价，什么都可以涨价。我们的电有一天涨价的时候，这个力道就很强了。所以我觉得投资人，你从价格低的时候开始去留意起，也许哪一天电力上涨的时候。你就像巴菲特的那种概念一样，我投资一个稀缺性，未来电业上涨的效果来的时候，那就很明显的投资成果就出来了。了解了，好，了解，谢谢志成，请先回座了。这是今天虽然云豹能源再吞了一根跌停，但是大产业前景是没事的，重点是 EPS。同样的价格，谁比较会赚？同样的题材，谁有优势？志成的见解提供给你做参考了。还有今天好多人都在问，这波以来，尤其今天全指股杀得这么重，谁已经出现了甜甜价了？台积电、鸿海出现甜甜价了吗？休息一下，波姐告诉您。等一下，先不要走开，天线100%的观众朋友，好康的要告诉您，我们有新的理财频道，请锁定 Stay Rich 小资理财蓝图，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每个礼拜2、礼拜4晚上会有新的影片上线，投资理财千万不要错过哦。投资股票好难哦，还要买房、买车、存退休金，好想要提早财富自由，到底要怎么样可以增加被动收入呢？只要锁定 Stay Rich 小资理财蓝图，影片每周2、4晚间上线，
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才可以掌握最新资讯哦。